水溪，杠头杠头给弄开，在大方面还不一样，但是每天的。桥再过去一点点哦，就是那个北线桥，在清朝时代还是很重要的港口。北边有盐水的叶金港，在清朝时代是第四大港。一府二路，五是台南府城，二路是彰化鹿港，三艋舺台北的万华，四叶金呢盐水的叶金港。这里是盐水镇的南边呢。地头港那么大，那集水溪啊，正前方看到的是好多车在跑，那个是中山高速公路。再往东更远一点，是再往东更远一点呢，是南北南乐高，有地头港大桥，那么大更大。西向快速道路，你看灯光很强，灯光很亮，一整条线。那个东西向快速道路从义井要到南昆森，从义井要到南昆森了。